你现在可以拍了，现在可以拍了。这么拍，这么拍，怎么拍？用夜景模式拍。可以开闪光灯吗？没用，你要开 HD 啊？我是没那么专业。这上面的都是台湾的吗？那时候你拍起来那么有诗情画意，我拍的好像垃圾哦。好险我是给自己看的。我用同一个相机拍，然后就